师傅说我能帮我换个开关了。什么开关了？这吸尘器客户在家买的配件自己换不了。我看啥配件？我看见也有点难。自己换不了，换过没有？没有，太难了。在哪？来，师傅给你排忧解难。稍待看看师傅怎么换了啊！我觉得师傅光会吹牛。光会吹牛。来，今天让你看看师傅会不会吹牛。拆出来了，换个新的。试机成功安装。OK 了，完美修复。这是什么牌子的音响？什么故障发明？开不了机，打开看啥坏？这种撬最容易把这个电池撬的着了火。来接新电池。电焊一下。2.5，沾点胶布就行。现在有电了 ，OK 了，可以看看响不响。来，给客户把胶打满，提点胶。来，看看充电电流，瓦数上来了啊 ，OK。充电。带屏幕的爱心小彩灯。操，拧了啊！完美修复。